三二一，Hello，大家好，搜狐视频的朋友们，我是 Xform 的刘俊。然后我看到你在那里是有展示你的客家话的吗？对，这客家话就是从小，然后听外婆、外公在我身边就一直说，虽然说我回他们都是普通话，就从小在客家话的环境下长大。那要不要尝试一下多语言来介绍一下自己呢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Xform 的刘俊，很高兴见到大家。 Hey guys, I'm j u n l i u from x f o r m Nice to meet you. 안녕하세요, 저는 e x f o r m j u n l i u 입니다 만나서 반갑습니다. 大家好,我요劉俊 로전입니다. 안녕하 j u n l i u 입니다 너무 귀여워! 너무 귀여워! 왜이 客家话可能是比较陌生，我想一想，因为太久没说了。嗯，挨个庙上柳镇，然后剩下的我已经忘了怎么说了。因为在马来西亚就是有很多语言，所以就是。 马来文，然后中文、英文都是一定要学的。然后从小有粤语，然后客家话，然后还有福建话，所以我就担心自己说出来的客家话可能就混合了别的语言在里面。我是也有天才。耶、嗯。<Yeah. 笑> 最近刘俊老师的压力很大，所以我给你准备了一个恐怖箱来消除你的压力。你可以伸手进去试一下是什么东西。这是我这一段时间最大的压力。它 <laughs> 不是活的吧？我不会翻过去吧？它为什么会有盖？这是虫吗？没事，大胆的话，它外面是盒子哦，这样不可怕哦。<laughs> <laughs> 有弹,弹性？有什么湖水弹性？青蛙吗？<laughs> <laughs> 我不想把它打开。Two thousand years later、嗯。好，它家露出来了。露出来了。那下，我头疼了。你好，你就安静的睡去吧。<laughs> <laughs> 我不想按，我已经碰到了，但是它、啊，嗯，<laughs> 真的如我所说，还真的是被我甩走了。现在觉得它吓人吗？啊、现在不吓人。你觉得有压力释放出来吗？没有。<laughs> 我感觉我的心脏要释放出来了。这 <laughs> 这个我根本就不可能成功嘛！<laughs> 恐怖箱的挑战。